艾菲老师，哪些星座的人他就不适合自己当老板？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星座图板哦，不适合自己当老板的星座哦，我们请大家参考一下太阳星座还有上升星座。那我们强强的太阳星座是金牛座，上升星座是摩羯座。那么凡奇的太阳星座是处女座，上升星座是水瓶座。究竟两位呢，谁更适合当老板，谁不适合当老板？还有观众朋友，到底你适不适合当老板？我们来看一下。首先我们看第三名不适合当老板的星座是双鱼座。那么双鱼座不适合当老板的原因什么呢？他是比较容易太信任别人，会被出卖哦。其实双鱼座当老板其实一个很大的出发点也会跟强强一样，就会觉得说我要照顾身边的人，我要照顾身边的朋友，我要照顾自己的家人哦。很多双鱼座的当老板呢，他的员工或者是他的经纪人或他的财务基本上都是自己家里面的人或者是同学。但是双鱼座的问题是他太容易相信别人，反而在一些这个关键时刻呢被出卖了，比如说他的一些账目不清楚，或者是说有一些实际的状况呢，这个员工或者是家属哦，他这个中饱私囊哦，所以呢，双鱼座到最后面在公司结算的时候，他会发现其实很多的一些细目或者一些金钱的流向他不清楚，那就会有一些被出卖的问题哦，所以双鱼座的这个问题，请你特别小心。嗯，再来看第二名的朋友，牡羊座不适合当老板啊。牡羊座不适合当老板的原因是什么呢？他本身是不擅长管理，而且呢缺乏协调啊。对，牡羊座的个性呢，其实像强强一样，也是充满热情，也是充满了很大的一个行动力跟目标。他会觉得说，我当老板就是要号令我们的员工啊，朝的目标，这个唯一目标就是要成功，要迈进啊。但是牡羊座的这一股热情跟冲动，往往是，只有自己有，他缺乏这种营造出这种沟通跟协调的特质哦，有时候会觉得说当老板以后牡羊座会更累哦，因为他的身边的那个同事或他的员工往往呢没有办法感受到牡羊座的这一股热情哦，会变成说只有累老板，那其他呢就是惯员工的这个状况哦。所以牡羊座当老板呢，当一人老板可以，但是要当群体的老板哦，他会比较弱一点哦。嗯，再来看第一名的朋友，不适合当老板的星座是巨蟹座哦。来，巨蟹座不适合当老板的什么原因？我们来看一下啊，他太好说话，或者是心肠太软啊。有时候呢，就是员工很多一些事情，比如说临时要请假，或者是说员工有时候会觉得工作太难，或者是员工有时候遇到问题的时候，他觉得说他想要推诿责任，或者是说他遇到问题的时候，他不自己去解决，反而把这个问题又丢回到老板身上。那么巨蟹座的部分有时候在这个问题上面他会太容易心软或太好说话，会觉得说好吧，那去体谅员工的一些实际的困难或者一些状况哦，导致呢事情就停留在原地哦，没有达到一个公司应该要做到的一个绩效或者是目标。所以有上榜的星座你要去检讨一下自己，如果你现在正是老板哦，你要去反思一下，也许你会更好，但是你要找出你当老板的一些可能的存在的原因跟缺点哦。双鱼座、牡羊座跟巨蟹座是不适合当老板的星座。对，想这么红的当红女明星也去斜杠自己开公司，我在搞男模店啊。我就说我的未来蓝图是不止一个，我要有车行，还有男模店。那未来呢，还有搞不好有经纪公司，这经纪公司发展不好的，哎，搞不好男模店它可以种出一片天空嘛。男模店洗澡到目前是还没有啦，对不对？我自己的店都快倒了。我不知道原来做老板这么难。那你说你哪一个斜杠的店要倒了？我就是今年二月不是自己开的公司吗？开什么？就是你个人经纪公司嘛。对啊，就那有什么好倒的？本来要延伸出来要做男模店啊，结果然后我里面的人就给我乱七八糟啊！我真的没有想过，我这辈子真的没有想过，你知道我瘦了很多公斤，你看我整个人瘦了，我屁股都不见了耶！你看我屁股，整个屁股都凹下去，也没有像以前那么翘，因为我这阵子从这个四月份开始到现在哦。我每天经历的就是水深火热，然后很痛苦的日子。所以你请好友来公司帮忙，就他们一开始就很不合。他们不合还是他们跟你不合？其实对，其实我就找我身边的十几年的朋友。哇，我真的错了，就十几年朋友更可怕。我没有想过这个问题耶。就是经纪人要兼助理，经纪人助理或整个团队，因为一个人不可能做所有事嘛。那你就找了一个，你说你认识十几年的好朋友。我找了两个，一个才我是找两个够不够凶啊？但是我们姑且说他朋友 A 好了。她是个女生，我跟她朋友 A， 朋友 A 就是因为我想说，哎呦，我自己这边，因为我这个人是这样，我好，我希望身边朋友都可以一起好，我说可以互相帮忙、互相扶持嘛，互相成长当然 OK。如果一个
心往正确的地方一起前进的话，好啦，这有什么问题呢？结果怎么了啦？结果呢，他就来，我就请他，我就想说，哎，他平常就是爱钱嘛，我说那你帮我赚赚外，那你帮给他点赚外快，他也知道我这个身份嘛，那给他去赚外快。结果呢，这个朋友 A 呢？有跟我就是一直以来的合作，那基本上他其实有他自己的一份工作，他也不可能帮我到什么程度，就等于说，哎，他今天帮人家帮我这个人去怎样去接一些案子，或是接一些工作，然后就让我去执行完成。他后面其实什么事都没有做到，也没有管，但是我还是一样很大气的给他三成，我还是给他三成。哇，你给他三成。就是基本上他，你看到他还有自己你自己开经纪公司，然后你给他三成，所以我那你就签给别人就好了、啊。所以我觉得我疯了嘛，对啊，所以我才发现原来不是这样经营的，因为我给他三成，因为我觉得大家是朋友，我觉得朋友一起好的话，我真的钱无所谓，我觉得你只要是把我到更好的地方，无所谓。好，等一下，好，第一个先笨，先贴上去，好，对，这样。先笨，然后第二个呢，最好就是刚刚好是我今年二月成立的公司，那我们大家都是朋友嘛，我的这些好朋友里面呢，就是我们这几个而已啦。然后就是呢，朋友 B。朋友 B 没工作三年，没有工作。做什么的？没工作三年。男生女生？男生。那朋友 A 是自己有自己的工作，朝九晚五的工作，然后一到五六日放假，所以他基本上不能参与我太多嘛。对，那他怎么弄你的工作呢？他就只是就打字啊，他就只能趁上班的时间。对啊，拿电话就这样啊，你去执行。那基本上其实他根本没什么屁用嘛，老实讲嘛。但是我还是就是给他嘛，我就这样子的人嘛，我就不会算太清，连成本我都没有扣除，连税金都没扣除过。那就是你无聊。好，对我无聊，然后再来朋友 B 来，朋友 B， 我就说，因为我今天刚开公司，我这边旁边需要人，那你要不要来帮忙我？哎，他朋友 B 也来了，他什么都不会，他们两个都不是专业人员，也不是说有这个经验，也不是说有这个心去学习的，其实都不是专业。那好了，朋友 B 来了，哇，你知道吗？我认为大家可以同心协力，我认为大家朋友之间是一定是大家是哎，你跟我之间同心协力的，就是说朋友之间一定是大家是好的，那我们不会互相有私心，或是互相说啊怎么猜忌，怎么防备。我想说大家一起共好 ，OK 嘛？说朋友 B 也来了，朋友 A 跟 B 都认识十几年了，甚至比我更早认识，就一来我这里，哇，两个人说的反目成仇啊！哇，怕对方抢对方的工作，怕对方你分到我的钱喽，你分到我怎么样哦？哇，两个人反目成仇，你知道吗？我怎样？我没看过两个人这样。然后我给他两个说：“拜托，不要来吵架，都不要为了我的一份工作吵架。”啊，说实在的，你们要吵，好，我跟你讲更好笑。刚来的时候，我爸爸有爸爸的朋友了，就给了一个工作给我，就是我这个照理说，你们两个都没成仇吧？老实讲吧，对不对？哇，这两个还要吵啊！妈，哎，我有帮到忙，我要你，我这我几层，你不抽我那一层，你抽我，你们变成两个在吵，你知道吗？我把你们停一下，我说你们两个不要吵了。那你这个就前面没有讲清楚嘛。我这样，我认为我的认知上是说，大家都有赚到钱，就不要这样吵了。我认知是这样。那我说，你们说，我哪知道你们两个争成这个样子？我没见过人可以为了钱争成这副德性，我吓到了，一毛钱都要争。我没有给他们成本哦，没有扣过任何成本，做的拍他们基本上拿的都比我还多了。因为我一个案子下来，哇，我要发摄影师、发人员、发什么的，成本都是我一个人负担。他们就全部照一个案子的三成，也没扣除税金，直接拿走，每个月都这样。哇塞，那这个是我笨啊。OK， 我再笨。对不对？所以他们，我跟你讲，所以我这次心寒原因是这些朋友看我不懂，就一直得寸进尺。B 男，因为 B 男他就是来的嘛，他其实对这行不专业。那时候我有请个助理，就是我每个月就是给他钱，就是我自己的私人助理嘛。因为其实一个在有自己的工作，不能在我身边，那我请这个来什么都不懂，那我当然就请要自己私人助理。因为朋友之间，我觉得在工作上最难讲到的东西，就是告诉他们什么叫做制度，什么东西叫做有上下之分，他们无法做得到。那你说这个 B 男呢？哎，跟我每天都跟我跟进跟出，像是通告费，我马上就要给他三成，人家拿走，他什么都不懂，我要给他。所以当我四月清明节，我用你记得那一天，当我一发现，哇，四月份到了，怎么二月份过年的东西到四月份下来完全没有人动，我就发了火啦，我开始问人，我说账都没有人处理，不是账，是有很多东西我拍得出来的东西，哇，那个照片半年了没有人修，哎，我傻眼呢，我说，哎，我选出来这么久，你们是在顾什么呀？到底在干嘛、啊？我不懂哎、欸，我就问助理，我说助理，那这个你在做什么？助理不回我，我就跟那我就认为说我那个男生朋友，这朋友 B 他会理解这个心，他有一条心在这个公司上，大家都是要对我的东西负责嘛。就问他说，我说助理都没在做我的事情，你知道吗？他说，我觉得助理很好啊，是你自己要求太高了啦，所有照片都要要求背景是干净的，腿上都不可以有痘疤，谁有办法做到这个样子啊？你要求太高，我们根本做不到。
我跟你讲哦，你的助理很好，你不要找人家麻烦喽。你的助理是百分之百的好。我跟你讲啦，你们两个谁做对，谁做对，谁做错，我心中自有一把尺。哎、欸，搞得好像是我是他是下属哎、欸，哎、欸，搞得我是他的艺人，你知道吗？而且我更好笑的是，我这个朋友 B 呀、啊、，B 男，哎呀，竟然说我的助理跟他请假。哎、欸，他说请假跟他请，我连助理请假我都不知道。变成助理任他为老板，我整个松到这种程度，他们都把我压得像个奴隶一样，像许不了这样，知道吗？我是他老板呢、欸，我是他老板，他就表示我是他员工哎、欸。所以就是大家都乱了套了。我还要帮他请助理，还要给他好多钱呢、欸。哎、欸，然后他们说为了赚钱，什么工作都帮你接，都帮你接了些什么？我跟你说，朋友 A 跟朋友 B 不能够开诚布公嘛，就是接什么案子，我不能被对方看到，所以我永远请他们说，可不可以让我知道你们接什么工，他们都不跟我讲。到现在就此时此刻，我连很多案子的合约都拿不到正本，就是他们都不跟你讲的原因是怕彼此踩，怕彼此抢线。对对对对，哦，抢资源，所以他们就开始。可是你是老板、啊，所以我就不知道为什么天公北啊！我跟你讲，我前两天去。我还拜拜，你知道吗？我说法师都跑了，我甚至还去内观我自己，我到底出了什么问题，你知道吗？我从来没有想过我的心是那么好的，就我出了一个问题，通通都来反噬我，你知道吗？我真的要傻眼了。他们接了什么？他们接像是说色情的啦，说要是把我叫我去拍一些怪怪的东西啦，全身裸的啦。刚好我是同一场，对不对？是哦，我在名单上面有看到，然后人没来。对啊，你看就出问题啊。他们怎么会帮你接到那个？他们为了钱啊，他们只要觉得这个案子我看到了，他有通定电话了，他就拿三成走啦、啊。所以他不管这个好或不好，不会去评估品质嘛。那还有再来的是，还有那种被骗的啦，假公益真业配的那种，他也接。那之后发生一些诉讼，因为我发现问题了嘛， ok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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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ay. 发现诉讼我不能接了，他要我还要赔钱呢、欸。所以就是你开公司，你请到这两个人，真的是你们。公司所有的职责都分不清，而且他们也真的不专业，他们不专业，没办法帮你厘清很多事情，对，造成然后乱东西会乱上啊，没有办法去，没有办法要求嘛。所以好，所以你后来请他们走人，这个事情也很不顺利，他们不但刁难你，还回过头来跟你要钱。哦，最好笑的是什么？这两个人不是反目成仇超久吗？什么安抚都没有用，连拿我自己拿了多少钱给他们都没有用吗？当我四月份发现问题所在的时候，我把那个助理 fire 掉之后，开始找麻烦喽。因为我觉得我再不拿出个老板，我觉得什么东西我应该回到自己身上，我把权力抓回来。我说谁不听话，我建立一条条制度，我谁不听话，给我滚！我就一二三四五六八九十，十不得一百个。然后就他们开始说，觉得我建立制度啊，说你对我态度太差了。我们不招，我们不值得这种对待。他们说你态度太差了。对，他们竟然不让我建立制度，不让我建立制度呢，两个还竟然变成好朋友，两个反我一个。他们现在是怎么样？我跟他们已经调解过很多次，因为第一个很多钱，甚至连案件工作都还没开始，他到此时此刻还没开始的工作，他都给我拿了三成走了。甚至有怎么样的呢？到现在都还没开始的工作，他们也要我的三成。我比较纳闷的是，四月份我就请你们都离开了，都不要再碰我东西，我一个人接管我请新的人了。那照理说这些东西你们还有资格拿三成吗？是不是没有资格？他们就是咬定了一口定，就欺负我这个人，你知道吗？你管你的，你自己就讲好了，就是三成，就是三成，是我们的血汗钱，我们的辛苦钱，所以抗议不调，知道吗？所以现在送到了调解委员会处理当中。他们就是跑去报调解委员会，因为我给他们很多的机会，因为说实在的，他们两个税金都不给我啊。哎，你们两个拿税，他们说都没扣掉，哎，说好税给我了，我老师一个三十万，一个十几万税你不给我，还要跟我拿钱呢？啊，你们欠我的更多，有被告的，有被我赔偿的，我赔偿人家，因为我不能接嘛，我违约嘛，都赔掉了嘛，他们不管呢、啊，哎，还是要钱。啊，重点是他们都没有负责，那他们就是一直瞧不定，他们就偏偏要定，我不管就说好这句话，其他我们要付，你赶快给我钱，他们都不知道自己做错什么，也是被扣除的。那宋小姐赶快去调解吧。我跟你讲，你去调解委员会的时候。你讲慢一点，讲清楚一点。我现在请律师了。哦，那好，太好了。我请律师了。太好，所以我跟你讲，律师有律师的专业，经纪人有经纪人的专业。你要还没搞定的时候，我现在已经决定请专业的经纪人。我现在决定哦，你知道我今天本来要战斗的，我今天发了狂，我要准备要战斗了。我在我后来发现，因为所有的老师啊、哦，我身边有很多灵性老师跟我说，
你何必呢？放下屠刀，叫我放下。他说叫我放下这些东西吧，你就放下。他说你的东西会更好，你要把所有东西放回自己身上，你不要为这些人这个样子。他们殊不知只是要钱，因为他们没有能力上赚到这样子。你不要再把林姓老师给逼疯了。就是我想把这些事放下，我就全部给律师去处理。你们懂我那个概念吗？观众朋友，你看，其实蒋强他有他的专业，他有刚好很顺利的时候，他就想啊，林姓就想，对啊，我干嘛去给专业的经纪人赚啊，我自己开公司就好啦，都是我认识的朋友啊，到时候对不对，我赚钱还可以分给大家，大家一家人开开心心，对不对？出发点也是好的，出发点听起来也没错，但现在搞成这样。年轻人，你在迷惘吗？听我一句话，少奋斗30年，让老师帮你指点迷津，从躺平族变成人生胜利组，跟着星象趋吉避凶，让我为你面对面算命。年轻的朋友，想让命运好好玩的大师帮你算命吗？详情请上脸书官方粉丝团。